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改造完，老热不热 ？Let's go！ 张家界西站下，坐大巴30分钟到达南门广场吴冠庄。就是他发现了张家界，并把张家界推向了全世界。先去售票处整2张票。到达张家界南门，这是他的吉祥物山娃娃泥宝宝。出。张家界森林公园打牌了。迷人墙，各个迷人大师留下了墨宝吴冠庄，是穷魔。人心不到张家界，百岁岂能不倒翁？金边溪上游，听说里头还有娃娃鱼。是哪辆？一进门的第一个打卡点，张家界。兄弟们，今天终于不是我一个人爬山了，猜猜我带了谁？山喵 girls。耶！喵 ，go！ 看后面那个双面佛。我们今天走的是徒步线路。鸭子站，走。出。兄弟们，一进来看见这猴子，就在这儿。Hello。Hi。What's your name？ 现在我们走的是原始森林，氧气充足，兄弟们猛吸。哎呦天！快点啊，小土豆！来了，我叫小土豆。哦，好的，小土豆，加油啊，小土豆！叫我小毛毛。小土豆。好，看我们怎样？快点！到达大氧吧广场，索道走这边，徒步走这边。金边溪健身步道，我们现在从大氧吧走到千里相会，去相会去。哎，柚子，沙猫，喵，喵。我来了。喵，你换新鞋了？不打的，这可是我刚买的 Echo 100OC 15周年限定款。这款鞋子采用的是人体工学鞋楦设计，比咱平时穿的鞋更贴合脚型，穿上超级舒服。而且它可是纯牛皮的，穿上这鞋走一天也不闷脚。你看这颜色漂亮吧？不论是都市旅行还是城市漫步，都可以穿它，低调又不失潮流感。看起来勤快的啊，但今天咱们运动量挺大的啊，能行吗？运冲叶问。我的屁股！我是那个。虎哥，握了个手，今天我有点紧张。石柱母子峰在这，抱这个小孩。猪八戒背媳妇，搁那里。这个底呢，就是我们的猪八戒背媳妇啊，就是那一个。现在我们走的是沿溪栈道，这边风景很不错，我就爱走这个路。红军桥。在红军桥上带大家看看风景。我就这个感觉，这叫什么天空洞开吗？我真酷啊！到达金边岩，哇，这边风景区啊，好看。妖怪，哪里头？这里还有个景点叫金边岩。经典片段。对，就我们两个。《西游记》外景拍摄地，后面就是师徒4人。中间那个左边的少爷的是唐僧。劈山救母，沉香他舅舅二郎神。迎客猴，兄弟们，这有猴子在欢迎的，就把他叫下来，咱打麻将呗，3缺1啊。行，你讲。行，我看行。哎，兄弟们，我觉得张家界这边的猴子真的很温顺，好可爱呀。Hello，what's your name？ 哦，这个开头，哇，这个风景绝了！我真太漂亮了。杰哥，看这个镜头，我的妈！口语自然。来吧。长寿泉，经典长寿泉的水。
又像鲁迅，又像高尔基的文心言。崂山 bro，let's go！ 感谢崂山 bro，let's go！ 好，感谢双龟叹息，上面一只乌龟，下面一只乌龟。到达紫草潭，这边风景非常好。给兄弟们看看我发现的仙境。兄弟们，我找到了李莲花的解药。彼岸花，黄色彼岸花，就这个。千里相会，这是梁山伯与祝英台，还是什么？徒步袁家界，从这上。出！今天速度这么快？这鞋挺好的嘞，超级透气，走9万步轻轻松松，一点都不累。杰哥，你下次也可以试试。这就是十里相会鱼步道，走完这个鱼步道，是不是能遇到真正的爱情？应该会，快点跑啊！哦，快点啊，山猫高子！啊，干啥？这个得冲啊！你咋拄上棍了？来了，停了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连棍都没有了，厉害！加油！冲！加油！加油！就这样！哇！Yeah, come on! One more time! One more time! Come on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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! 救命啊！山边个子大，这里这么多山峰，咱上哪一座呀？看前面最高的这个山，拿这个。轻轻松松，走。走。杰哥，山边高子，我看见个小动物，快！去追它！这种压迫感，哇，不用啊，看看这个大岩壁啊，垂直的，哇，太大了。大哥，你看这个大的树呢叫做马桑树，小一点呢把它包名的叫做灯牌树。我们张记的话有首桑葚民歌叫马桑树大灯牌，非常的有名。想不想听？唱一首。好，来。给你伴舞。真的吗？来一首吧。马桑树水儿，大灯台哟喂，斜风书信给郎带，给郎带哟喂，哟喂，爆炸嘿！哈哈，完美！之字形垂直栈道，从这上去就到顶了，冲啊，兄弟们！你跟不上我，跟不上我，跟不上我！拉到这里的每一天，快点！萌妹妹还在后面。喵！上来了，兄弟们，是一段平路。接下来去离魂台，跟我走。放慢手，跟我走。兄弟们，快！我找到一个观景台，跟我走。就是这里啊！哇哦！有回声。就这里啊！哇哇！我这个感觉，仙境《仙剑奇侠传》的感觉。还有这边，跟我走。哦 ，Oh my God！ 这个风景，哇，太绝了，仙境般的景色。这还有个观景平台，这观景一般，走。我这个，这是野草莓吗？是啊，我尝尝，尝尝吧，挺好吃的这个。啊，这个太苦了，这个都苦的。接下来我们沿着这个环山栈道慢慢欣赏，走。同志们，从这上去就跟大部队汇合了，做索道的人都是在这儿。开始顺时针方向转。到达迷魂台，带大家看看风景，这地方太玄幻了。It's blazing out the street.
放这，哇，看这里啊，太高了。这个地方观景绝佳，兄弟们！哇！好，举高，对，漂亮，兄弟，好，3、2、1，好，下一个，快，来下一个，好，举高了，好，我听我口号，3、2、1，好，翻过来，好，听我口号，3、2、1，好，下一个，好，来，张家界的小蛮腰，这，快，这腰比我的细啊，兄弟们奔跑起来，看风景去。阿凡达取景地啊，在这儿。兄弟们，到达天下第一桥。来，在桥上带大家看看风景啊！哇，这个高！哇，这个地方有感觉啊，太高了！兄弟们快看！哇塞！哇！哎呦我的妈！拉起来，把我拉起来！换个角度再带大家看看，太吓人了！哇！归回自然。从这里可以看到那个大乌龟，到下去看看。很漂亮。我以为网是是吗？我就说这个乌龟是真的吗？对吗？这个是石头变的，不是真的。不是真的。不是吗？我找到北原大烧的图像了，祝你们财源广进。哎，迷魂台的往这边走，天下第一桥的往这边走，不要堵住啊！兄弟们，刚才那就不是天下第一桥，那只是个铁桥，这才是天下第一桥。哇！在这再看看天下第一桥。黑蒙见山，说的就是这。哎，有感觉了，对喽。桥上走一走，活到99；桥上放个屁，人赚10几个亿。一扫场。锁山堂。哪儿走了？哇，兄弟们，这儿开阔。这个打卡点，谁还不是个小男生啊？来张家界啊，必须得体验一下北龙电梯啊！来，没了，我们一起喊耶！高山不正 ，Let's go！Let's go！祝大家玩得开心，玩得开心！好，这个你去站上去。这叫啥经典呀？神兵列队。为什么？疾风。感谢山猫 Girls 带我们参观3000气温秀水800的张家界人间仙境。